Day 3第3天就是下雨，现在下雨天是我们命定天，所以一样，下雨天 ，Go Go。我们经过工学社，还可以躺。中平故事馆。我们成功。顺着路右转。往新屋的路上，遇到了嘉义事情。我们从原本里社区走出来了，然后出来了之后面对的是联华实验。富冈老街上，我知道，我要先介绍它，超好吃。到了，富冈车站到了，今天走了8个小时。